大海，我来啦！要成为海贼王的男人。别的都很好，就他妈屁股受罪。今天约了朋友去马来西亚海域钓鱼，为什么去那边呢？因为文莱这边的海警查得严，不让随便钓鱼。文莱和马来西亚他们可以相互去对方国家的，不需要护照，这一点也是这边的优势。这个是要陪我们去远海的这个小船，其他的准备的都不多，就是这个油准备的多，而且看见他拿着那个蓝色那个液体嘛，这个每桶油里都要倒入这种蓝色液体，否则的话就会把它的发动机烧了。防晒的还有救生衣一定要带全了，准备工作绝对不能马虎啊，因为要有3个小时的去，还有3个小时回来。买点冰，还真是在这边买冰啊，全靠自觉，自己投币，自己拿冰块。行驶半个小时，检查一下。之前的水多好。那边那个是马来西亚的小岛，有点小激动啊！我靠，这边还有信号了。啊？手机还有信号，别是中国移动的信号。中途加油。这还是没有大风大浪，要有的话，你顶着风浪走的话更费油。爽不爽？他妈2个多小时了，还在航行啊！也快到了啊，三井平台能看见。岸上了。哎 ，take careful， here。要绑上面，啊，停在这。到钓鱼位置了，暂停平台，占有平台那儿啊，有点像海盗啊！我们来啦！工资高的一批。这小船确实太小了。你看，还有架子出来了，这捞鱼的吗？这个地方应该是登陆的。别人动了，干啥呢？啊？好牛批哦！不是，你看那个。啊。是他动了还是什么了？是他动了，他在动，他要干啥不知道。这梯子接出来，把我们接上去了。这500米，不知道写的啥。这个是过来钓鱼的马来西亚人，这四周有好几艘这样的渔船。啥？啊？哇！啥？龙虾？哇！这种鱼很凶猛啊！刚才我钓了一条这种。哇！看小船都绑到这上边，要不然就飘走了。换班了，应该是马来西亚的。回去了。看啊，这2个，一个晕船晕的厉害，一个累死不了，吃了晕船药还不管事儿。我们也航行了1个多小时了，碰到了第一个人，济州岛。终于见到陆地了。这会儿肯定在想，人就适合生活在陆地上，
鸟就是生活在飞在。这边是文莱海军基地，看一下这小船特别小，和海警船差不多，小型的。回来呢碰到这个大船在放水。这边呢这个就是这个丹布隆大桥，这座桥是东南亚地区最长的一个桥，跨海大桥。这一条呢是我今天的收获，看看还可以吧，没有空军。